大家好，欢迎回来我的频道，我是 Andrew Hu。身为一位前员工，想要透过这个影片告诉你们3个重点。第一，我透过独家管道所获得的这一次 Spotify 裁员的内幕。2，我想要透过分析这一次 Spotify 裁员的内幕，来统整归纳出到底裁员是否有迹可循，领导层们在裁员的时候都在想些什么，还是真的只是随机抽签，你的运气比较差就被裁掉呢？最后第3点，我想要透过这个机会跟你们分享一下，我认为身为科技业的从业人员应该要有的一些思维或是心态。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希望你们为我的影片按赞，然后订阅，把我的影片分享给更多人。好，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影片就开始。从这个2022年大概年中开始美国的科技业呢，其实就为经济不景气的序幕开响了第一枪。各个大厂纷纷开始裁员，那中小厂呢也不遑多让，开始跟进。LinkedIn 上打开来呢，大家的头像都变绿色的 Open to Work。那 YouTube 打开来，也有许多 Content Creator 分享自己被裁员的过程，看了真的是胆战心惊。那现在呢是2023年的12月，快要结束了，所以已经将近过了1年的时间。就当我们觉得经济要开始慢慢复苏的时候，来自瑞典的音乐串流大厂 Spotify 又狠狠地赏了我们一巴掌，在这个周一，也就是12月4号美国时间，宣布了 17% layoff。首先呢，想要来介绍一下 Spotify 这家公司。我们可以说它是数位音乐串流的这个始祖它的野心是想要称霸整个声音的经济那声音经济你可以想象成，就除了音乐之外，现在目前很火热的 Podcast 或者是有声书，这都是 Spotify 目前有在耕耘的这个范畴那介绍完 Spotify 之后呢，我想要来介绍一下我自己。那我本人呢，我是在2022年8月到2023年8月，将近1年多的时间，我是任职在 Spotify 位于纽约的办公室那 Spotify 纽约呢，是北美区他们业务的这个总部这样子。那我是一位数据科学家，我的职责就是协助 Spotify 做产品开发。那 Spotify 的这个 business model 其实算是 straightforward， 我们称它叫做 freemium。freemium 这个字听起来很 fancy， 但其实它就是 free 跟 premium 这2个字加在一起那说穿了其实就订阅制，对吧？订阅制的意思就是说，你可以不花任何1分钱就使用这个产品。那我相信在荧幕面前的你呢，也有很多都是免费仔我没有要嘲笑你们的意思我其实非常佩服你们这些免费仔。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是免费仔的话，你使用这个产品会超级痛苦。我们会加一堆你根本就不想鸟的广告，然后你也没有办法自定义你想听的播放清单，你也没有办法听你想听的音乐，你一定得要随机播放。总之有很多痛点啦，那你就必须要乖乖的缴月费来解除这一些很恼人的障碍那这个说到订阅那 Spotify 它最主要的营收来源就是订阅啦，就1个月你要缴$9.99美金，我记得最近刚涨了1块，所以是10块多美金左右的月费，那你就可以获得 Spotify 它完整的功能这样子。那这个影片呢，我不会花太多时间去 deep dive Spotify 的这个 business model。如果你有兴趣的话，麻烦你留言让我知道。介绍完了 Spotify 本身，那我们就要来揭开这一次裁员的内幕了。那 Spotify 宣称整个公司是裁掉了大概17%左右，但是呢，我之前任职的这个部门却是被裁掉了1半以上整整1半我的部门是重灾区，那能不能够透过分析我部门被裁掉的内容，它的内幕，归纳出、统整出一些重点，看看裁员是不是有一定的 pattern，让我们可以有所学习。我的部门是做什么的呢？为了保护现在还在里面工作的员工我就不方便透露我的组织是什么名字，但是我可以稍微简单讲一下我的组织是做什么的。就像我刚刚影片中提到的， Spotify 它最主要的营收来源是来自于订阅的月费嘛。那我们大组的任务其实就是要开发一系列新的产品线。
那这个产品线是要想办法去多元化 Spotify 它的收入来源呢。我现在要讲一句重点就是我们这个大组我们几乎是完全没有在赚钱。我再讲一次我们这个大组是几乎完全没有在赚钱，所以它对 Spotify 的营收目前来讲是没有直接贡献的。好，那现在来分析一下，我刚刚获得的这个第一手消息是哪一种职位有比较容易会被裁掉，以及我们可以归纳出一下跟年资有没有关系，或者是跟绩效考核有没有关系。第一就是 user researcher 是重灾区，几乎全部都被裁掉了。那 user researcher 呢，这个用户研究员这是一个非常专业的领域，他们主要就是透过质性或者是量化的这个 survey 访谈 diary study 等等方式去观察以及去研究用户跟产品之间的互动，来进而来影响产品未来的走向那你可以想象 user researcher 就是他们在整个产品的路线图当中其实扮演一个举足轻重的角色，因为有许多洞察并不是你透过冷冰冰的数据分析就可以有许多进一步的 insights 的。第二个就是除了 user researcher 之外， product designer 也是重灾区几乎全部都被裁掉了。 product designer 他的工作其实比较好理解他的产品设计师嘛，所以你能想象所有跟产品会直接面对到消费者的，在前端这个方面，假如说 UI 或者是所谓的 UX 那这方面的话都是产品设计师去操刀的。那他跟我们 data scientist 以及跟 front end engineer 有非常密切的这个合作。那除了 product designer 跟 user researcher 之外，另外一个重灾区其实是 product management， 就是这个产品经理这一块那 product manager 这个 PM其实一言以蔽之，他们就是产品的 CEO 嘛，所以他们其实是主导这个产品未来的走向，他负责统筹整合，负责跟 product designer、跟 data scientist、跟 engineer 合作，怎么样去影响这个产品未来的这个走向，以及呢把这个产品推出去这个就是产品经理的这个职责那这边的产品呢，我想可以稍微简单介绍一下，它的定义其实是很广泛的。Spotify 本身可以是个产品，对吧？但是我们在这边讲的这个产品，可以是整个 Spotify 里面某一个功能里面的一个小功能。例如，假如说 Spotify 你在听音乐的时候，你的播放清单里面的加入歌曲的功能，这一个小功能，它其实也是一个产品。那我的 product manager 被砍掉这件事情，其实对于我的冲击是蛮大的，因为它代表着我们的产品失败了，我们的产品并不被领导层认可，并没有办法证明他自己在市场中的价值，所以领导层认为我们这个产品不应该再继续，所以他把我的这个小组的 product manager 砍掉了。我觉得它背后所带来的意义是这样子的。那除了我的小组的 product manager 之外，他的经理我们称为 group product manager， 就是他是管很多 product manager 的。你可以想象成我们今天的产品线，一个产品线里面它有许多产品，那每一个小产品就是一个 product manager 负责，那 group product manager 他就是负责这整个产品线。那我们的那一位 group product manager 他也被砍掉了，这代表着我们这整条产品线不只是我的小组的产品而已，而是我们这整条产品线都被砍掉了。领导层认为我们这整条产品线都并不符合预期，并不符合市场的需求，不再值得继续投资下去。这当然非常可惜，那我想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在经济下行的时候，投资本来就是有很大的风险，那慎选投资确实也是影响公司存亡的关键。好，我们来讲一讲所谓的这个 tenure， 就是你待在公司久不久，对于我们部门的影响如何第一点要讲的就是，其实这个 tenure 我们并没有看到一个固定的模式。如果你今天才刚进入这家公司的话，那很可惜，你就是运气不好。
你是一定会被裁掉的，这个没有办法。但是我们在这一次的裁员当中我的部门也有看到非常多的资深的人，那他们的绩效也表现得非常好，他们没有任何的 performance issue， 他们也被砍掉了。所以这一方面确实是我觉得没有固定的一个模式，可能这些人他比较资深的人，他可能赚的比较多，所以可能是从这个 compensation， 就是这个薪水的角度去节省成本这样子。那除了这个比较资深的人也有可能会被砍之外，我们有看到一个模式是所谓的中间管理层，叫做 middle management， 有很多也是被砍掉的。所谓的 middle management， 你可以想象一下，就是它并不是资深到可能是 director 等级的，但是呢，它是一个介于一般的小兵跟最上层的领导中间的管理层，所以他一定是一位 people manager。假如说一位 engineer manager 好了，就是他可能底下管10个 engineer， 那 people manager 的上面就还有可能有 people manager， 对吧？那我们就看到有一个模式是中间的这些管理层有许多是被影响的，那这个也许也是一个模式。当今天中间的领导层被影响的时候，我觉得领导层在考量裁员的时候，就是采取一个我想要 flatten the org， 就是说我不要让整个公司组织的架构有这么多层次的这个管理这样子。好，那讲完了这一个关于年资这方面的，其他林林总总的还有，我们知道所有目前在 parental leave， 就是这个在休产假的人，很多也都被影响到。那这个确实是很痛心，他们在休产假，然后他们就接到这个噩耗，我确实是觉得真的是有点不近人情。但我想 ，you know, nothing personal, it's just for business, right？ 那讲完了这个裁员的内幕我想要稍微归纳一下，我统整出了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到底有没有特定的职缺会比较特别被影响的？那至少从我的部门来看确实我们的 data scientist 跟 engineer 这方面就是比较 technical 的职位影响是比较少的。那个人贡献者几乎没有被影响，就是在 data scientist 跟 software engineer 这方面。可是如果今天是中间管理层，假如你是 engineering manager， 那确实是很有可能被影响的。这就是回到刚刚我讲的，领导层想要让整个组织扁平化，不要中间有太多的隔阂这样子。那再来，如果你不是 technical 职位的话，确实在这一次的裁员里面，我的部门中user researcher跟 product designer 也是重灾区。那我觉得这方面有2个角度可以解读。第一个角度就是说可能公司认为这个领域方面不需要这么多的人来做这件事情，因为确实我们还是有1到2位 user researcher 有留下来，所以这2位他们的负担可能就变得很大。公司可能认为说我在做用户研究领域这一块，我可能不需要4到5个 user researcher 做这件事情，我可能只需要1-2个人就够了，所以这个是一个重点那另外一个重点，有可能领导层认为在用户研究这一块，可能目前并不是这个公司它最需要的。再来第2个我想要统整的 insight 就是说，那至于年资跟绩效方面到底有没有一定的关联那我们从不管是这一次 Spotify 的裁员，或者是从去年到现在各个科技大厂陆陆续续裁员的这一些洞察看起来你的年资跟你的绩效并不是最主要的考量。这个是还算是蛮随机的，所以这个是第2个 insight。那真正最重要的 insight， 我认为就是完全是取决于你的部门在做什么。如果你的部门是在做一个很烧钱又没有办法可以在可见的范围之内带来投资回报的可能性的话，那你的部门确实一定会是重灾区。那现在讲完裁员的内幕了，那当然还是要为 Spotify 讲几句话Spotify 在这一次裁员给的分手费我们叫做 severance package， 算是业界非常大方它目前的 severance package 是这些员工他们可以一直领薪水领到明年的3月4号，而且他们在法律上面他们也会被
列为是一直在为这家公司，就为 Spotify 工作到明年3月4号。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有许多人他们身上是有工作签证的。那以工作签证来讲，如果你今天是没有工作的状态下，你必须要在一定的期限之内，我记得大概是2个月左右，你必须要找到工作。那你如果没有办法在这2个月内找到工作的话，很可惜的，你就必须要被驱逐出境。所以 Spotify 还是把这些被裁掉的员工列为仍然是员工，一直到明年的3月4号，然后他们也可以一直领薪水，该有的福利、保险这一些通通都有。然后再加上呢，因为 Spotify 给股票的那个分配方式是一个月一个月给的，所以他们也可以一直领股票，领到明年的3月初。那这个真的是非常大方哦，因为这样子对于在短期之内必须要找到工作有压力的人，例如说是他们是 H1B 的这个持有者的话，他们等于可以到明年的3月4号再加2个月的这一段期间之内找到工作就可以了。所以距离现在12月，那将近是有大概5个月的时间可以找工作。那最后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认为一位科技业的从业人员，你应该要有的思维跟心态。如果我们知道科技它变动很快，那其实在科技业上班从业其实也是如此，就科技本身本来就是变动很快的一个产业。所以我们应该有一个心态，就是与其去怕自己被裁员，我觉得如何让自己能够适应变动，我认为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如果你有一个心态是你今天进了一家你很喜欢的科技公司，然后你就认为你一路可以做到死的话，我觉得这个心态可能比较不切实际。那我们如何才能够让自己就是 stay sharp， 然后让自己在更有余韵的去面对就是科技业或者是经济衰退所带来的变动，我认为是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话题。那如果有机会会再做相关的影片跟大家分享。那我是 Andrew Hu， 谢谢看到这边的你们，希望这个影片对你们有帮助，希望它娱乐性以及实用性兼具，希望你们为我的影片按赞并且订阅我的频道，让我把影片能够分享给更多人。谢谢你们，我们再会。